你在拍我？你在这干嘛？所以教室的轨道灯都装上了，所以我现在要想一下接下来要怎么规划。走，带你去看别的。上一集我们介绍出的防火门的框现在已经门装上去了。哇，防火门哦，很重哎。当然它要防火。真的耶。你看，这里也有一个储藏室哎。我们利用防火门跟换鞋区这两边的小空间，设计了一个小储藏室。相信各位这样看了一圈之后，会发现到补习班的立案真的好多法规细节要顾，所以会建议想创业的各位一定要找一间有相关经验的设计公司来搭配。如果你装潢好了就跟法规不符，检查没有过，你要重新打掉重建，那是一笔非常可怕的开销，也是时间的浪费。所以有些事要记得交给专业的来，就好像来微笑，早生吗？孩子教育交给他。